龙珠中留给悟空的颜色已经不多了，而超级赛亚人形态的数量在同人作品的不断延伸下，已经可以看到悟空变成超100形态。对于超1的悟空以及超2的悟空和超3的悟空外加超4的悟空已经见识过了，就不再多说。但是超4之后的形态大家是否见过呢？这是来自某位国外大佬制作的同人，描述悟空从超1到超100的各种形态。这是超5形态，白色的头发和灰色的鬃毛。这是超6形态，紫色的头发和紫色的鬃毛。这是超7形态，绿色的头发，绿色的鬃毛。这是超8形态，白蓝色的头发和蓝色的鬃毛。这是超9形态，红色的头发和灰色的鬃毛。这是超10形态，金色的头发和金色的鬃毛。这是超11形态，黑色的头发和银灰色的鬃毛。这是超12形态，黄红色的头发和红色的鬃毛。这是超13形态，粉红色的头发和红色的纹身。这是超14形态，白色的头发和黑色的鬃毛。这是超15形态，和超14一样，但是眼珠却变成了黑色。这是超16形态，从这里开始画风就开始改变了。这是超17形态，看上去和超5相似，但是头发多了两束黑色。这是超18形态，绿色的头发和绿色的鬃毛。这是超19形态，红色的头发，黑色的武装战衣。这是超20形态，除了胸口一身黑外加披风加持。这是超21形态，玫红色的头发和红色的尾巴。这是超22形态，粉红色的头发和粉红色的鬃毛。这是超23形态，因为颜色已经不多了，所以开始出现双色形态。这是超24形态，红色的头发和黑色的眼珠。这是超25形态，同样是双色的头发和红色的鬃毛。这是超26形态，红色的头发和正常的身躯。这是超27形态，头发是红和白的双色模样。这是超28形态，开始出现三种颜色的头发。这是超29形态，同样是暗红色和黑色的双色模样。这是超30形态，颜色不够用翅膀来凑。这是超31形态，头发是蓝和黑双色模样。这是超32形态，头发变成了蓝色荧光状态。这是超33形态，分明是采购的常态状态下的模样。这是超34形态，依然是采购超5状态下的模样。这是超35形态，绿色的荧光状态加上两束黑色头发。这是超36形态，这是超37形态，看上去有点像女的。这是超38形态，又开始越来越离谱了。这是超39形态，身上至少有五种颜色。这是超40形态，紫色的头发和紫色的鬃毛。这是超41形态，棕色的头发和棕色的鬃毛。这是超42形态，比起超40形态头发更加茂盛。这是超43形态，红色的头发和黑色的鬃毛。这是超44形态，头发和鬃毛黄中带黑的模样。这是超45形态，头发和鬃毛也是蓝中带黑的模样。这是超46形态，和超44形态有点类似。这是超47形态，还真是变秃就变强了。这是超48形态，悟空转性变成女的了。这是超49形态，悟空吃太多又变成胖子了。这是超50形态，还真是颜色不够从雾来凑。这是超51形态，悟空多了胡子看上去成熟了不少。这是超52形态，悟空附体鸣人获得了九尾之力。这是超53形态，悟空获得九尾外衣。这是超54形态，头发红黄绿紫四种颜色。这是超55形态，头发变成了绿色和蓝色。这是超56形态，紫和白的头发外加红色鬃毛金色尾巴。这是超57形态，悟空瞬间变成一个小金人了。这是超58形态，悟空再次变成荧光状态。这是超59形态，全身上下由五种颜色组成。这是超60形态，多了一双白色和黑色的翅膀。这是超61形态，白色的头发外加纯白色的翅膀。这是超62形态，白色的头发外加天蓝色的翅膀。这是超63形态，金色的头发，金色的鬃毛，还有一双翅膀。这是超64形态，黑与白的天使与恶魔状态。这是超65形态，灰黑色的头发和纯黑色的翅膀。这是超66形态，白色的头发和白色的翅膀。这是超67形态，最大的变化就是尾巴变成了龙尾。这是超68形态，看上去和常态状态的悟空一样。这是超69形态，头发的颜色变成了橙色。这是超70形态，悟空寿命不多，开始衰老了。这是超71形态，看上去已经不像个人形了。这是超72形态，开始在头发的造型上下功夫了。这是超73形态，尾巴变成了七彩颜色。这是超74形态，又是多种颜色混合在一起。这是超
超75形态，开始在颜色上添加了花纹图案了。这是超76形态，头发和鬃毛都是黑白混合色。这是超77形态，白色的头发和鬃毛外加黑灰色的气场。这是超78形态，人形和大猩猩状态的结合。这是超79形态，和超78一样，但是却多了个气场。这是超80形态，整个人长得像一个刺猬一样。这是超81形态，金色的长发和灰色的鬃毛。这是超82形态，灰银色的长发朝着两边伸展，看样子是防止走路时踩到头发。这是超83形态，悟空穿上了破坏神道装。这是超84形态，悟空又换上了天使道装。这是超85形态，是布罗利的专属形态。这是超86形态，悟空换上了大神官套装。这是超87形态，悟空再次换上拳王套装。这是超88形态，白色的长发加上拳王套装。这是超89形态，紫色的长发和紫色的鬃毛。这是超99形态，悟空已经成为万年成精的刺猬了。这是超100形态，是超99加上自在极功后悟空的终极形态。